所以俱升起的我执，在看四者即名字相前述的虚妄执着寓意加深时，便在其上建立种种名字言句，设置美丑冤亲等种种名称，加之在这些假设的名称之上分别各种相，对美的假名发生爱念，对丑的假名发生憎念，此名为即名字相，是粗的分别起的我执。刚才是细的，直取相是细的，这是粗的。想想看，是不是这个道理？有人，是不是美国有个小伙子注册了个什么？说月亮，他叫什么？他叫史密斯。然后说月亮，他已经注册了版权，月亮是史密斯家的。哎，假如这史密斯是上帝，是不是就成了真事了？对吧？但是这小伙子因为他不是上帝，所以他没有那个神通能量，所以他尽管是在网站上注册了月亮 The Moon is Smith， 但是我们不接受，对不对？所以中国人还是月亮是嫦娥的，白兔子的啊，不接受的。哎，但是如果这个小伙子是有神通的，哎，你看咱们读学维摩诘经，要吃饭的时候香积佛品，维摩诘干嘛？唰，长臂一伸，把东方过十万亿佛土某个世界叫什么世界？香积佛国，唰给捏了，那里面的众生，哟，怎么害怕了？怎么没阳光了？啊！但是那些大菩萨知道，哦，没关系，这个娑婆世界有一个大菩萨叫维摩诘，他显现神通，把香积佛国给抓这儿来了，搁到娑婆世界了。问题是来了，相对论，香积佛国比娑婆世界大若干倍，可是地球没有被压迫。问题是相继佛国很大，把那拿走了，那个虚空并没有减少，有意思吧？你说是神通呢还是相对论呢？是真的呢还是假的呢？想这些道理啊。以上四种相皆为异业，在惑业苦的三道中，这属于什么？属于惑，乃我执和法执的烦恼，叫我法二执的烦恼，惑业苦的三道中属于惑。第五，起业相，由于前文的记名相，建立美丑冤亲爱憎苦乐的名称，询问名称，听说是美便起爱念，听说是怨便起憎念，听说是梅子便感到酸，取着欲裂，终于发动身口二业，至于造作善恶二业，此名为起业相，是这个道理吧？给公司立一个行号，对不对？然后这个公司行号就开始怎么着？就开始要怎么着？建立制度，是吧？收编新人，赶出仇队，然后大家在那个某个街上一看，标明了天安门啊，正义路第一号团中央，第二号国宗局，第三号什么就列出来了，是不是这个道理？所以人活着有意思吗？你的身份证多少？现在还要推行所有的都是一政治，人就成为一个标志。那么人类有很多很多的因为这个假名相而不得自由的，听说过吗？有一个人要出国，然后但是他没有护照，然后他的父母就在家乡给他办个护照，然后特快专递给寄到他的学校来，结果呢到了邮局了，他没有身份证，他也没有护照，所以这护照他怎么也取不出来。听说过这个事儿吗？你们有没有这个经历？太有了。所以当年福克纳在大学读书，他就觉得这事儿很讨厌，然后他就退学了，不读书，然后就在大学里的邮局干嘛？当邮差，所以才有了喧哗一骚动，才有了一个诺贝尔文学奖得主，啊，都是不堪忍受这种人为规定的虚幻性，所以，一定要看书看书，把什么都向法上会，就是这样子。你看什么，最后发现哦，都是这样子，原来一切都是假名，没有实言，全是虚幻。
那此名为企业相，在祸业苦三道中相当于什么？相当于造业了，对不对？企业相了。第六者，业绩苦相，这是被前文的业因所记，于是得到苦乐的相。前既造业，则依照因果必然的法则，肯定会受到相当的果报，而轮回于生死之中，把五人束缚，让我们处在不自在的境界中。业绩苦相，我们现在是在什么相中呢？所以老和尚经常骂这些 小和尚，这个业障壳子，这个业障壳子，这个脑壳，四川话，这壳子就是这个一个脑袋瓜子，一个命嘛。骂小男孩这个业障壳子，业障壳子，又说你披了一个业障的壳，所以被束缚在这里不得自在。可知这在祸业苦三道中相当于什么？惑，迷惑，造业，受苦。前文中三细六粗的知末无明是总摄一切染法的，然一切根本无明都是由于不了解真如为真如而起的。如结合多种不同的知末归一为一的根本是什么理由呢？因染法虽然多种不同，但是都在无明中的状态，是无异于不觉中的差别相。犹如在暗夜中一切物件尽皆成什么色？成暗色。夜明珠成什么色？所以千万记得别听了这个词儿就进去啊。看看唐四了生先生他把这个三系六粗做的总结。所谓三系是阿赖耶识，所谓六粗是分别事相，相当于什么？第六意识。把阿赖耶识的新的状态解剖起来，实不外乎业相、转相、现相的三系，显示现在五人陷于迷的境界的新的状态的过程顺序的是什么？是六粗啊。真如本觉绝对平等是宇宙的精神，阿赖耶识是相对差别，乃是个体的精神。宇宙精神什么时候变成个体精神呢？是由于不了解真如绝对为真如绝对的根本无明之故。也就是说罪魁祸首在哪儿？在根本无明。由于这根本无明，绝对平等的真如升起，发生微动，成为三系。三系是一时而有还是一二三而有？千万记得一时而有啊。三系既发动微动，既离绝对平等，怎么样？一步之遥，变成什么？变成相对差别。因此三系的阿赖耶识完全变成了相对差别的个体的精神，形成了现在生存的一个有情的主体。众生怎么来的？就这么来的。你我怎么来的？根本原因是我们的父母的父精母血来的吗？父精母血仅仅是缘，因在我们自身，不在父母那里。父母仅仅是我们能投胎的缘，所以因在我们自身身上。所以当我们觉得自己长得不漂亮的时候，不要骂父母。哎，当我们觉得我们出生结果就很贫穷，不像比尔盖茨家里的时候，我们不要骂父母，是因为我们投胎的时候没有想清楚。哦，确确实实是如此。因为业绩苦相，业绩苦相就是你的福报不够，你是决定不了投胎的地方。所以能够入胎自由，这是一个修行人的境界。入胎，你要决定投胎的时候，选择父母和家庭，这是一个修行人才能做到的，普通人是做不到，是被鞭子赶的。哦，就像当年这个俄罗斯把这个远东都侵略了，把这个当时的韩国人、中国人拉在一个大火车上，往西伯利亚拉，到哪儿去丢弃一群，到哪儿去丢弃，火车到达了终点了。车上的这些中国人、韩国人都散光光了，一样的道理。
啊，就是那样子。所以它是被动的，被人赶着的，所以叫业力，没有办法改变啊。那假如说我们没有成佛啊，没有解脱生死轮回，我们下期生命还得要继续投胎，咋办？修行，累积两种资粮，哪两种资粮？福德之粮，智慧之粮。所以因为有福德之粮，我可以出生就带着粮票来。所以出生你就一定出生在一个大富长者家，你可以做得到。相反，扪身自问，在相对贫穷的时代，我们六十年代的生人，有谁生下来就是在富贵之家的，请举手，有没有？但你们九零后出生的请举手，一出生家里就没有一个亿，起码有100万存款的请举手，是不是很多？这就是共业。我们六十年代绝对贫穷，所以谁家也没有100万存款，要有是张纸条，这就是共业。但是进入了20世纪了，共业是什么？你相对的富裕和绝对的富裕都越来越多，所以这个就是他们的共业，你没有办法。因此现在很多老年人说，我退休金，我一个月的退休金还不如那小孩子孙子孙女的，他一年的退休金还不如他一个月的奖金和零花钱，是吧？不平，就是不了解共业和别业的关系。一旦了解了，各有因缘，莫羡他人，乐天之命，乐天之命。所以我们老年人需不需要学佛法？需不需要让他们深刻的了解佛法？更需要，否则他又是一根筋啊！当年党说怎么着他就信了，毛主席说怎么着他就信了，最后发现不是那么回事，他有很大的怀疑和绝望。那现在又找了另一根筋的信啊！佛说念阿弥陀佛就不病不老，退休金都有人照发。完了，念了10天，退休金还是没发，是不是又开始把这个所有的罪过推到佛身上去？所以，老年人更应该学习教育。啊，一旦了解了共业和别业，知道这些了，哦，原来如此。所以，一个友情这么来的。这一友情既成立，便开始认识自我，所以迷界差别的现象就寓意开发，呈现六粗的粗动的状态，变成分别事实的六识，以致生死流转，轮回无穷。轮回的主体解决没有？轮回的主体解决没有？解决了吧？在哪里？轮回的主体就是无明，对不对？无名破则什么破？那个圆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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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名破则什么破？名色破，对不对？名色破则有破，有破则生破，生破则老病死破，老病死破，那个爱别离怨憎会五阴炽盛求不得八苦交煎的生死轮回是不是破了？生死轮回破，但是生命的那个主体破不破？真如宛然，常在。那个状态叫什么？觉者的生涯啊。那这时的觉者的生涯成为什么对象？成为别人迷界众生信仰的对象。所以佛菩萨是由谁做的？由各位做的。明白了，你就成为别人信仰的对象，对不对？你不明白呢，我们就只能信仰别人，是吧？自他转过了吧，自他的关系就这样转了啊。把阿赖耶识和分别事实比较起来，前者虽然有三种相，但是乃不可知的微细之物，不是二乘和凡夫所能窥知，故给予三细的名称。反之，分别事相乃是可知的粗显之物，虽然无等凡人也可以认识，故给予六粗的名称。但倘欲把九相一一的比较，则依照顺次，前面为细，后面则粗。此九相虽然都是迷界缘起的说明，
但就大体而论，三系是空间的缘起，六粗是时间的缘起。怎么说三系是空间的缘起啊？同时发生。业转现是不是同时而有？所以是空间。那这个六粗是时间的缘起是什么？是一次，对不对？先有志向，然后有什么相？先有志向，然后有什么？然后是相续，然后直取，然后名字，然后企业，然后业绩苦，对吧？它是有个次第。看这个三系这个表，业相自体分啊，见相是见分，是主观，境界相是相分，客观。要知道主观客观是从哪里生起来的？从自体生出来的，所以是阿赖耶识第八识。那六粗前四相当于是什么？惑业苦的什么？惑志向啥来？反复记志向、相续相、直取相、记名字相，相当于惑。那企业相为造业，业绩苦相为受苦，分别事实第六识啊。再看必然有问题了，那依照为识的阿赖耶识第七识、莫那识、意识、前五识，那么七识哪去了？莫那识哪去了？一定是问题。所以你们因为没学过，所以不会追问这个问题。但是作为一个佛教学者，佛教的修行人，这个一定会追问这问题。因为教理唯识的教理说，莫那识即阿赖耶识里边的那个能执为我，所以执他为我，然后恒常作用，通过六识而劫夺阿赖耶识的宝藏。所以这里没说，那关于这点义记中提出相从和不变两义来说明。所谓相从，意思说第七识莫那识为能执，赖耶为所执，故使能执的莫那识从属于所执的赖耶识，并不需要别立它啊。又莫那为能依，赖耶为所依，故使能依的莫那从属于所依的赖耶，也不需要别立。其次，所谓不变，意思是说阿赖耶识限于什么真妄相合，然第七识莫那止于妄相异而无合合之意，故在三系中不说。又因外境而发生事实，然莫那没有原外境之意，故在六粗中不说。为什么？因为莫那识的唯一的功用就是直取阿赖耶识里边的能的那个部分为我，所以它不跟外边的那个六识对六尘发生作用啊。这个道理比较深一点。然莫那没有原外境之意，故在六粗中也不说。又即内则成为我的，属于三系；即外则成为我所的，属于六粗。因此略而不说。我的、我所的、我的从哪出来的？我经常跟你讲，我的从哪出？我的是不是从我出？对，那我所的是不是从我的出？我的钱买了我的车叫什么？我的身份证买了我的房，对吧？我的房装修了，然后装了一大堆我所的东西，我所喜爱的，对不对？那你为什么经常要整理房间抛弃不用物？因为你讨厌它了，对吧？或者没用了，或者你要搬家了，移民了，你把北京的房子卖掉了，因为你所的已经对你是没用的了。我、我的、我所的，一二三，我们就是这么样一点点的把一个清澈湛然的真心真我变成了谁的奴隶？我所的奴隶。所以现在看看成功人士这个标准的定义是什么啊？是什么？过去农村娶一个媳妇三大件是啥？车子、手表、
缝纫机四大件，然后自行车啊，然后再有呢，接下来呢，再到了80年代末了，开始什么三大件，电视家具叫沙发组合家具电视机，对吧？到了90年代三大件什么？90年代还没汽车呢，90年代有个南北就有差异了，广东就有什么车了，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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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两轮摩托车，对吧？开始有了，有了这些。那到了20世纪，然后都什么？开始成为谁的奴？我们都是谁的奴？房奴、车奴、证奴、卡奴。我们有多少证？啊？有多少证？出生证、死亡证，对吧？律师证、会计证、毕业证、小学证、奖状，什么证？有多少个？卫生防疫证，什么都得有，对不对？所以变成我所的人呢，真是很悲哀。所以越活越累，越活越没有真我，越没有本体啊！哎呀，所以这时候你马上再唱一段戏文就来了，嗯，编一个戏文，袅袅挪挪的就上台了。哎呀，人生是苦啊，他本来就很清净，怎么就成苦了呢？因为我成为房奴，因为我成了车奴，因为我成了卡奴，因为我成了证奴，对吧？啊，所以从我到我的到我所的啊。觉和不觉的同意，复次，觉与不觉有两种相，云何为二？一者同相，二者异相。照字面意思上说，应该是什么？立论者一般写文章说，觉和不觉有两种相，哪两种呢？一者觉相，同相，啊，觉相是说明的，不觉相是说暗的，这是我们正常的思维，对不对？但是这里不是，为什么？因为觉和不觉是一体的两个面，所以他说同和异。觉和不觉性质完全相反，真和妄，悟和迷，光明和黑暗，佛陀和凡夫虽有差别，但同是一个生灭心中的两个意思，故其间当然有不可相离的密切的关系。对这两关系之相有两种看法，一个是同，二者是异。所谓同相，从真如绝对的本体上的看法说，觉和不觉两者完全相同，所以禅宗经常说悟了还同，未悟时，说什么呢？是说同呢，对不对？悟了还同，未悟时。所谓异相，乃从生灭相对的现象上的看法说，觉和不觉有种种差别相异，觉后空空，无大千，梦里明明有六趣，这是说的异象。言同象者，譬如种种瓦器，皆同微尘性相，如是无漏无明，种种业幻，皆同真如性相。无漏是谁的作用？真如是幻灭的，对不对？那无明呢是谁的？是生灭的啊，是生灭的。所谓同相是根据真如本体达观，这个达观就是等量奇观啊，等量奇观，觉和不觉即染净诸法，觉就是净，不觉呢就是染，认为尽皆同一相状，好比种种的瓦器，如土瓶、茶碗、瓷盆、钵子等，其形状与作用虽然各异，但都是由泥土的微尘粉制成，故从土字上来说，各器都是什么？都是土，所以是同一的。与此相同，无漏的种种业幻，无明的种种业幻，
皆是从真如的体性上显现出来的相状，可说是同一平等相啊。所谓业幻，业是业用，幻是因缘所生之物，非实有，故曰幻啊。所以无漏的业幻能当真吗？同样不能当真。因此极乐世界是真的有还是假的有？是阿弥陀佛法藏比丘为了利益那些个心力怯懦之人，搁一个什么城？化城，化城。所以法华经说有著名的八个比喻，叫化城喻。一个商队的领袖带着500商人去探宝，结果都已经被饥渴劳累折磨得不堪了。这个大副长者刚好随军，随着商队有一个法师，法师有神通，最后看到大家这时候要退回去，粮也不够，水也不够，再往前走还剩行百里者半90，是吧？走了90里了，还剩10里，退肯定必死无疑。但是往前呢，他又没信心。这个时候，法师啪，变现一个什么？极乐世界，哇！大家到了，到了，很开心。卸马的卸马，造饭的造饭，埋锅的埋锅，睡觉的睡觉，打呼噜打呼噜，睡了3天都缓过劲儿来了。一睁开眼睛，还在荒郊野外。然后这个商队领袖说，各位同胞，宝珠在前，继续前行。所以极乐世界就是化成啊，这个你一定要看法华经啊，无二亦无三，唯有一乘法，为漏略之人才说有极乐啊，对上根利之人是不存在这个差异的。所谓无漏的幻业，无漏即本觉始觉，为佛陀的业用，应众生的机缘而显现，即始觉本觉之相，实在是就是报身和化身呀。换言之，就是说还灭物界上显现的相状啊。那所谓无明的幻业，无明即是根本无明和知末无明，作为无明的业用，应因缘而显现，即三系六粗之相是也。换一句话说，就是说流转的迷界上显现的相状，还灭与流转，物界与迷界，其相状虽相异，但从真如本体观看时，完全是同一的。换句话说，站在真如绝对上观看起来，善没有，恶也没有，美也没有，丑还是没有，性和不幸的区别也没有，佛陀和凡夫的区别也没有，金殿玉楼和茅屋破窑，孝子慈孙和恶棍叛徒，都是一幻，都是一幻。其相状之差异，只是真如海中的妙波澜，即所谓万紫千红，总是春也。能明白吗？能明白吗？憎爱不相关，憎爱不相关。慧能没伎俩，不断百思想，对镜心竖起，菩提做魔掌。问伦有伎俩，能断百思想，对镜心铺起，什么菩提日日长。真长了吗？所以没长啊，没长啊。要体会什么善的恶的天堂地狱啊，美之于丑，善之于恶，是之于非，是不是都是从绝对的那个层面上看，只不过是幻的啊。万紫千红总是春，大家有体验吗？春风一来的时候，万紫千红是不是都是春天呀？啊，都是春天。但是接下来我要问各位，那个万紫千红能互相取代吗？
为什么？对，法住法位，因为从那个绝对的法界的精神现象变成个体的时候，因为什么不同？认知量不同，所以感应的不同。参天大树可以盖房子，一根草呢，只能当成逆命之人的救命神草，完全不同，对不对？所以对于微尘性相，对于真如性相，从缘起论看来，从实相论看来，期间啊有所差别。如果从缘起论看来，性相乃性之相，气以土为性，土以气为相，气的相随意，但是还到土的本性而看来，都是土性，所以也都是土相。从实相论看来，所谓性相，性即是相，气中没有相异的性相，都是土，无有改换。平易的说，土瓶茶碗，其性当然是土。虽说有土瓶和茶碗的不同的相，但是土的相是不是同一的？所以，无论善人恶人，看得惯的事态，看不惯的事态，都是炎凉，对不对？一下你穿透了，对于欺骗你的人，对于背叛你的人，还有什么憎恨吗？所以你们还没有真正经历这句话，叫度尽劫波，兄弟在，相逢一笑泯恩仇。经历过文革的人有吗？你们都年岁太轻了啊，经历过批斗的人有吗？完，你们这个出身太正了，都是贫下中农，所以都没有地富反坏药的那个家庭的啊。那么你经历过那些害你的人当年